啊，一起过去找庄秉杰老师问他最新的研究啊。这个是他我们台中的上空哈、啊，就有这样的一个气旋胶，这样的一个气旋浮为例。然后呢，庄秉杰老师他不是被台塑告吗？那、啊、你各位知道他被台塑告什么？你们知不知道整个问题的症结点在哪里？来，我讲一下哈。因为呢，庄老师他把过去这几十年来、这二十年来台湾的空气品质监测站的资料，开始做一个模拟。哦，这些空气品质监测站不是有空气污染吗？但是我是在这个台中的监测站，我接收的是四面八方的，对不对？哦，就360度的范围里面，对不对？然后你就可以去把这个所有的空品监测站的历史记录全部连接起来之后，还原出来你每一个排放点的浓度，你每一个排放点的浓度啊，它就以这个台中火力发电厂或者通宵火力发电厂跟下面还有一个六轻工业区啊，他们的排放的记录跟空气品质监测站的记录来做这几十年的比对。结果发现说哈，因为台中火力发电厂毕竟是公部门的，哦，所以他所申报的排放的资料，因为工厂自己要有内部的监测，然后他的内部的监测要送给环保署，然后他就比对了这个资料跟空气品质的监测资料是吻合的，因为他从这个地方扩散出去到了20公里的地方，我在这边监测的时候，它浓度下降之后，就是它扩散经过气流。哦，风向到我这个监测，然后这个这样的浓度跟这个浓度跟那个浓度，他发现这个是吻合的。但是台塑的部分呢，他就发现不吻合。你各位知道不吻合的状况下差几倍？差25倍。他说，如果不是台塑不老实，哦，他只有报25分之一，就是他的排放量。的毒性是25倍，这样了解哈。所以呢，台塑它的模拟的状况下，它就推估说台塑它的申报的污染量，哦，是实际的25分之一，它实际是现在的25倍，但是台塑不承认，所以庄老师被告了。然后他因为他用这样的一个推估，包括风向，造成台塑它产生很多人因为增加了死亡率跟癌症的这样的发生。哦，那台塑就因为这一点呢，就告了庄老师嘛。但是呢，你当你把所有的数据全部都弄出来的时候，如果台塑它不是漏报的话，或者是不诚实的话，那为什么旁边的这空品监测站的这污染会这么的高？哦，那很多人都不知道说，哦，我们在这个1980年代之后，哦，那北部的这些大的工厂都往南部这边迁了哈，哦，所以我们中南部的这一些空气都会比北部来的差，哦，比北部来的差。那主要的原因当然有包括移动污染源跟固定污染源，但是最重要就是固定污染源。因为在庄秉杰老师的研究里面，依照污染的贡献度，哦，台塑跟这个台中火力发电厂是的贡献度了哈，哦，是这一些你看到这些贡献度是2/3。哎，我们是把汽车跟机车这些全部都加进去了，但是这两家工厂是这样的贡献度的2/3，哎，你不会觉得很夸张吗？那高雄的地球公民他们就在讲说，哦，我们这边很糟糕，对不对？那我们这个高雄的地区，如果我们加严管制了之后，哦，为什么高雄城局在这几任下来呢，他们的工厂的污染是下降的，哦，但是你每天如果去看 PM2.5 的那个浓度图的话，高雄是每天都很糟糕的。然后庄秉杰老师就告诉他为什么，因为台塑在这边经过他们实验室的模拟，他一天后就推到高雄。然后呢，他就说，那我们高雄的空气污染呢，他说你们高雄的空气污染是污染菲律宾。所以他说你在抗议高雄没有用，因为你呼吸的空气是从麦寮来的，哦，那中部这边的影响就是台东火力发电厂，哦，那南部这边的影响就是六轻工业区，哦，所以这是我在台中，哦，如果下过雨的话可以看到中央山脉，但是平常的时候呢是这样的严重的，哦，那这个不合格的天数超过 90% 的，哦，那这个当然是每天加10微克，这个就是那个庄秉杰老师用推估的，就是说，哦，到底台塑会增加多少
人的死亡率，那台塑就说哦，我造成那么多死亡，你再回报吧。所以你看，在2011年的时候，整个排名嘛，世界卫生组织建议说，年均值在10微克以下嘛，那日均值在25微克以下，这样排名下来呢，我们从台东到嘉义都不合格啊，哦，那嘉义市呢是最后一名啊，哦，那嘉义市那时候听叶光宏医师讲哈，说他们还马上开会，然后市长还很生气说，为什么我们最后一名，要求那个环保局哈检讨那个空气品质测单的位置。好，然后叶光宏医师就开个玩笑说，建议市长马上把空气品质测站迁到阿里山，你就第一名了。所以我跟各位讲哈，整个环境的问题到底有没有空气污染，到底有没有核灾，或者是这些这个污染，或者是系统破坏的生态系统破坏的问题，没有，全部的问题只有在一个思想的问题而已。啊，这个是良知跟贪婪之战啊。良知跟贪婪之战，所有的问题都是在决策者他的思想的问题而已啊，思想问题。我们现在改变的其实就是有思想而已了哈。那解决的问题是在行动了哈。那我们来看一下，那到底要怎么做哈？那这是我给大家看的哈。台湾的现象哪一个是台湾人的哈？有时候我们看到的整个环境的问题，觉得很沉闷哈。那有一次哈，我就最近在我家的地方哈，其实我就在走的时候常常看哈，我们的那个槟榔渣哈越来越少，哎，但是那个地上的痰好像越来越多，那奇怪嘞，这跟我们的整个两岸的开放好像有关系嘞，哎，如果你有去中国的话，那个从那个老人到小孩，哎，我上次去那个北京也是一样啊，那个小孩子就呸就这样走了，那个是一个很习惯的动作，那就发现说奇怪哈，那我住家附近哈好像这样的现象也越来越多哈，那我还发现另外一个现象。就是说，有时候我下班比较晚回去，就发现居然有人就在路边就大小便了。哎，这不是平常我可以过去这几十年我很少看到的，但是最近常常看到，而且不是在我家那边，在其他地方我也常常看到，就直接不是在乡村哦，直接在都市里面，他就在旁边就大小便，而且是成年人，哎，就这样子，那。当然这个是跟因为社会的开放是有关系的，我讲的是因为我们的社会里面成分已经有其他地方的人进来了，哦，那有一次呢10:30的时候我在河南路上面看见拾荒的，你知道说，哦，有一个慈善团体开始拾荒之后，哦，然后他们都要起得很早才捡得到保特瓶，有听过这个